多多的。也有。开后备箱。哪有？黑斑马的也有那么多人吗？哪一栋？12栋。黑妈妈的也有好多人的。哪里？全部拿。有怎么把我的衣服都丢？在那里这个。副驾。副驾也有。我的鞋子也在。拿。耶。嗯。所有的都拿上去。是这个。这里拿。那个，这个鞋。哦，这种鞋厚底的，像我们那种穿起来好看哦。这样穿不穿？什么样子的鞋？哎呀，就是跟你那样差不多的鞋。拿那个也拿。等一下我再关，你们拿那个就得了。哎呦，人真哦，掉了。晒到狼家丰收了吗？晒的。还有那边门都还没关。哦，我随便这么黑迷马糊的，你们也有100多个人在干呢。走，上去。上楼先。还没说事先。又得了，刚才又不得，什么时候进山嘛？过2天吧。我老爸老妈回老家了，没有人接娃，送他们去学校。是掉了10块钱了。捡起来。真的。老婆不懂。没有多大，这个刚到我肩膀而已。分。效果你自己掉。10块钱，对，我说掉到10块钱了。没事，明天拿去用完去，懂吗？一口气拿去买一样东西，那就得了，不要留。为什么？哦，这个我懂。10块钱，又得10块钱，我让这个留不少嘛。对呀，明天拿去用完去，要不然等下你们拿去超市用。钥匙呢？没事，明天再留。我让你带你吃饭，怎么办？今天都开灯哦。等啊，对呀，等下拿去用完去哦，不得留。这个以前爸爸得过20块，后面就被人发现了一把。后面不是说，现在就拿去用，对，拿去用，去超市用先，10块钱去用完去啊，这样真的哦。为什么要这么急用？为什么要这么急？真的哦，不得了，没人当天用完。为什么？哦，因为有坏事发生。你家酒那么多，我家的话是做那个卖8+1，我们卖8+1的。墙底下好多东西，相机都有啊，你们没看到？刚才我一进门的话，那个门口这里有啊。哎。20。那这个。对呀，这也是那个去。容去，一起去。去消灭不止嘛。消灭完去。随便你们。哎。
liều tiền làng đã ba cho ý cái bộ mà xây xứ tôi yêu 他们留着。 này trên bàn yêu yêu po phây là yêu à 谢谢小干人证，老板娘上次前几天都刚来我家拿50斤呢。平时我老爸在家，我老爸在，老妈经常在老家做的。房是多少钱？我们这个是贫困户的移民呢。所有人证帮我把33点起来，先帮我把33点起来啊！把33点一下，把33点一波。不装修吗？还没有钱呢。有钱的话，我要重新装修一下，重新装修呢。地板都还没有。隔壁的人家都全部把这些都全部打出去，全部重新装修了。3个房，3个房间，一个卫生间，一个书房，小书房。thay为一见钟情嘛。那你的意思有小孩了就不能一见钟情了？没事，我家有时候人家半夜都还过来拿酒呢，有什么？上次11、12点都还有人过来拿呢，你不奇怪呢？不影响。你要只要你要那个8加1的，你要几百斤，你看你1、2点你打电话给我爸，他都马上安排。你要几斤的话，他就说你明天先。你要2、300斤，你看你叫他半夜你叫他送，他想办法给你送过去。8仙对啊。其实也不容易啊，我们回老家那里做，酿好了又拉出来，20度，现在都是20度。阿生就在2单元了，我1单元到2单元了，跟阿生一个小区，跟阿生同一栋楼着呢。我1单元到2单元，我也晒8仙吧，晒8仙就好。感谢亮姐。问了吗？不问。前年卖的多，前年做那个8加1的多一点。今年的话，今年还可以，今年更加少，因为这2年个个都不好做，石洞啊，石洞就对面，我现在就在干到对面就是石洞，苏山了嘛，我晒8仙，ก็อยู่8仙กว่า怎么不弄贫困户？原来他们那里应该是有路有法，我老家之前连公路都不懂啊，我们那里叫做那一弄，不是全部省镇怎么搬下来的，我就不懂。今晚那么多人开播啊？怎么喜欢关注主播才对他好奇？
免费的房，也挨一个 W 好不好？你不要说免费，那时候一个 W 我都还没有着呢。刚才那个人管我这里，刚刚发信息过来叫我把那个什么和硕医疗交了，我都还没问多少钱呢。多少年前的一个 W，要半年，要写也是要半年。